请老师告诉我们，在煮竹笋的时候有没有什么撇步？基本上哈，在煮竹笋的时候，我们最怕它苦，怕它涩，是，好，然后或者是会有一个粗的纤维，是，所以基本上竹笋的最末端要先把它切一部分掉。那个地方会苦涩，对不对？它的纤维太粗了，太粗了，所以我们先把它切掉。OK， 好。当然，我们这个竹笋的话，哈，我们要做一个动作呢，就是所谓的杀青。是。那这个杀青的话，是我们的辣椒跟米下去。为什么要辣椒啊？用米可以理解。加米的话呢，我们在烹煮的时候呢，我们的水分会产生所谓的淀粉。是。那这一个淀粉的话呢，会让我们的竹笋在烹煮的过程当中，它保持它的那个嫩的感觉。对，因为它会把它的一些纤维呢补满嘛。对对对。好 ，OK。没错。那辣椒的部分呢，它在煮的时候，它会释放出辣的分子。那这个辣的分子呢，它跑出来之后，它会把竹笋里面的苦涩包起来。包起来之后呢，就变成说你吃进去的竹笋本身就不会有那个苦涩的味道，表示说它还是存在着，只是它被辣椒的分子包起来了。包起来之后，我们吃进去绝对就不会有苦涩的味道了。哇，这真的是很那个好，因为我们煮的时间要1个小时，对不对？对对对。所以老师在煮的时候，我们那个是热水放还是冷水放？其实冷水、热水都可以。如果要缩短时间的话，我会建议从热水开始煮。就是先把水煮滚，然后再把竹笋丢下去。对。不会因为是热水、冷水，然后会影响它的组织吗？不影响。OK， 好。不影响。在煮啊，它等一下这个汤会越来越足。那这个要不要盖子煮？其实，在煮的时候吧，我会建议就是可以盖子，然后留个洞洞，让它在烹煮的时候呢，漏一点点水蒸气出来都可以的。好，我们在煮这个竹笋的时候呢，我们就来做今天的这个甜乐酱哈。我看到有 miso 是不是？对，这个酱汁非常简单。好，赶快来看。我们现在来教大家怎么煮这个酱汁。好，首先的话呢，我们先把我们的这个它的所有的调味料哈，就是它的酒。这个酒要用日本的清酒，对不对？还是米酒也可以？其实清酒会比较好，因为毕竟它是日本料理。是啦。对，那我们都会建议大家用清酒。好，这是味淋。味淋也是日式的味淋。没有接触酒的，其实也可以用水只是它的香气不一样。是。好，这是细砂糖。细砂糖 ，OK。细砂糖哈，然后再来是我们的白味噌。OK， 要用白味噌哈。这个味噌在煮的时候它还没有加热的时候，它是没有办法溶解的。所以你必须要先有个温度之后它才有办法去做一个溶解。在煮的时候呢，就是边煮边搅拌。那这个酱汁不是滚了就好，要一直煮。这个我们在烹煮的过程当中，它的泡泡会越来越多。是。那我们在煮的时候呢，我们要把它煮到拉起来滑落的速度变慢的状态。因为我们要扒在食材上面的话，我们必须让它有扒住食材的功能。如果你太细的话，你扒不上去是。你就直接滑下去。所以要有足够的粘性。好，那我现在我的甜乐酱的香气跟我滑落速度已经变得很慢了。其实它不太低了。所以你要把它煮到这样子，边煮的时候边把它拿起来，看它滑落的速度是怎么样的一个状态。如果不太低的话，基本上就可以了。有点类似我们在煮焦糖，对不对？有一点类似我们在煮焦糖。没错。好，那它现在的整个状态所以我把它拉起来你看它滑落的速度，其实比刚刚慢了。不太滑了。OK， 不会动了。这样就可以了。好，那这个酱汁我们让它稍微冷却之后，是，我们再把它做一个抹的动作。这样子的话呢，它的酱汁才不会滑下来，它比较能够摆在上面。OK， 好。对，好，都完成了。OK， 好，我们现在的竹笋煮了1个小时了。出来之后呢，我们要做一个切割的动作。这里有配包，我们先做个动作，先把它剖半。现在呢，我们把它剖开之后，然后呢，我们底部的地方插进去，手贴着插进去。插进去之后呢，我们从上面这样子画，一样立起来，这样子画里面的轮廓，是这样子。好，然后呢，再把这个竹笋的地方切田字，把它切成小块小块的。是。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这边好的时候呢，我们把我们的那个肉把它取出来。好，我们现在的竹笋把它拆下来。
哦，所以牺牲掉的地方其实蛮多的。对，然后呢，拆下来之后呢，我们就要把它摆上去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现在把这个笋子丢进去。我们这里准备一个细胶刷，或者是像这个毛刷都可以。那我们把这个酱汁，你可以观众朋友看一下你看这个酱汁的浓度有没有很勾？哦，真的，这个没有勾芡哦，这是练出来的，你看。是。好，然后呢，我们把它抹上去。好，那我们现在酱汁拌上去之后呢，我们要做一个炙烧的动作，让它的颜色更跳。好，一样表面烤一下。好，这边连竹笋一起烤。好，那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我们的表面它会有点微微的。对，而且因为凹凸不平嘛，所以它炙烧之后呢，会有一些层次就会觉得这道料理也特别美。真的，好，再加点芝麻。这个芝麻一点点就好，不要太多。然后呢，这边我们加点葱花。OK。那不加葱花也可以这个葱花一点点，只要是让它那个颜色带点绿的感觉就好了。